我吧。我的人你们也敢动啊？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我叫顾小满，从出生开始就元气满满。顾小满，你天天站着杵着旺什么呢？能捡钱啊？小偷！哎，我钱包！站住！哎，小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小满，别去了，危险！站住！小月，你别跑了！小偷！站开了，站住！左岸，小满，你知道不知道这个很危险？你这是谁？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叔叔，停车！你神经病啊！为一破钱包追我5条街。我爸说了，高3了，不要打架。我也对自己说，顾小满呀，顾小满，你不只是女侠，你还可以是淑女。但你让左岸看我像母夜叉一样追在你屁股后头。还有我的发卡，我精心准备的，看起来温柔可爱的发型。你唧唧歪歪什么呢？我说你们该死！小满，你终于回来了。哎，以后啊，一定要管好自己的东西。谢谢，今天真是太谢谢你了。没事儿，我们习武之人，路见不平理应拔拳相助。谢谢，再见。小满，那个小偷呢？在巷子里躺着呢吧？可不止一个啊！我今天1对4，全部撂倒，厉害吧？你以后还是别做那么危险的事儿了。我知道，小月，你果然是我的好朋友。担心死了，让我看看哪受伤了没。
没有。书包开了。什么？这东西呢？什么东西掉了吗？就是一个，一定是丢到那边去了。哎，什么东西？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你是不是没带啊？不可能，我就是怕我爸发现，特意放到书包里带着呢。怕你爸发现到底什么呀？就是一个粉红色的笔记本，要是丢了我就不活了。哎，笔记本，我刚刚看到展月拿着一个粉色的笔记本，是不是？哎，什么呀？哎，猴子胖子，哎，展月，你今天捡着钱了，这么开心？咱们今天晚上去撸一把呀！啊，换件网吧吧。昨天七中那个大哥不说，如果我们再去，就对我不客气。就那家网吧咱们熟，而且他们不查身份证。可是没什么可是，我有办法。什么办法？展月，哎，小满，拿来！什么？我说拿来！顾小满，你一大早对我们展月大呼小叫什么呢？你当我们3节课？展月，拿他什么来给他呀？就是你给的。我什么都没拿呀，我拿你什么了？你说清楚啊！哎呀，哎，我不要面子的呀！看着呢。展月，你把东西还给我。什么东西？我不知道呀，不信你搜。没有吧？要不搜个身？哎！女孩子家的，光天化日脱男生衣服，不害臊。不好意思，你们2个给我闭嘴，一边待着。展月，你要是不把东西给我的话，你信不信我把你衣服给扒光？郭满，你不要脸！你才不要脸！哎，别摸了，作案！哎！想跑是吧？我早上看见左岸的车了，算算时间，他现在应该在教室里坐好。你要是没拿我东西的话，为什么要喊左岸的名字？吴小满，变聪明了吗？猪脑花汤有作用了。你走喽！展月，你混蛋，你给我站住！这打不过你，我还跑不过你吗？我让一让！哎，让一让！展月，你混蛋，你给我站住！跑！哎，我让你跑，你还挺能跑啊你！看着呢，都看着呢。左岸，你还说左岸来了。愤怒的小鸟。我怎么连对不起都没说？结束了愉快的假期，
新学期又开始了。顾小满，对于高3的同学们来说啊，顾小满，再过几个月，你们将走进高考的考场，不回话是不是？人生第一个重大考验和洗礼。和你说话，哎，日记本儿。要有分秒必争的意识。你这副认怂的样子，我还真没见过。没有事儿，没几个人看见，还没到世界末日呢啊！恶劣的事件，高3 2班顾小满竟然当众撕了左岸同学的裤子，这是对校风校纪的严重挑衅。学校呢一定会严肃处理。在此，我呢郑重警告高3年级的同学，把你的心思啊都用在学习上。不关我的事儿啊，校长说的。小满，女流氓嘛，女流氓怎么了？女流氓，我大学霸出头，你们不也挺喜闻乐见的吗？你们应该谢谢顾小满。小满，哎呀，你别说了，有镜头看吗？不是帮你的吗？左岸平时一副藐视众人的样子，整个中学有谁看得惯？你不管是女侠还是女流氓，你都算为民除害。